们一起来开始学习这组总共有4个八拍，开始我们的学习。首先我们往后推一点啊，因为往前走，看右脚啊，右脚往前迈，然后左脚在后啊，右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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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右，对，来数拍子来一次啊，来5、6、7，走，1打2， 3打4， 5、6、7打8。对的，好，来再来一次，手就自然往下，对，你手上可以拿个手机或者拿个其他的东西啊。好，先是左前右后，然后右前左后，对，好，手动作非常随意啊。好，来上右脚的时候，左手在前，对，预备起，1打2， 3打4， 5、6、7打8。对，好，再来一次，5、6、7，上右脚，左手，1打2， 3打4， 5、6、7打8。对，手都非常随意啊。好，来，这是第一个八拍啊，7打8，走完了。然后第二个八拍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对，好，来上了以后，我们的左脚往左边迈，左脚，右脚在前点地，迈右脚。左脚在前点地，对，好，然后手的动作，左手翻一个手腕，打一个响指，右手翻一个，打一个响指啊，绕点，对，好，加脚，2、2、3、4，好，左脚往左边迈，转一圈，手掌摊开，5、6、7、8，对，这是第二个八拍啊。第三个八拍的时候呢，来往后退一点啊，第三个八拍，笔心，先笔心，然后往前指，对，然后落下来，对，从上往右边飘落，往左边飘落，动一下手指啊。好，加上我们的脚啊，1打2，那这次是上左脚了啊，1打2，对，也就是左右左右左右，对，双手手指往前指啊，来5、6、7，走，1打2， 3打4，好，然后左脚迈5、6，左右并步7、8，对，再来一次，从上往下。右脚走，对，好，左右右左，这是第三个八拍，来开始再来一次啊，3、2，哎，这个时候可以把脚尖立起来走啊，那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还有最后一个八拍，然后去上左脚4、2，对，左右左，然后双手合十贴在你的左边，对，左脸颊这儿啊，然后靠过去，3打2，好，再来迈右脚。右手摸头，然后甩出去的时候，左脚前点地，对，好，然后迈左脚，左手摸头，甩出去，右脚点地，对，再来看一下这个动作啊，右脚右手甩出去，左脚左手甩出去，对，好，连起来啊，先是这个1打2、3、4、5、6，对，好，然后最后一个跳啊，5、6打7、8。对，好，来看一下啊，这个跳怎么跳的？直接把我们的左脚往前推一步，大7，对，然后踩右脚啊，来再来一次，大7，对，来再来一次，左脚往前推啊，往前推，动7，对，然后双手打开飞翔啊，5、6打7、8，对的，好的，再来最后一遍，对，注意这个跳啊，蹦，对，好的，然后我们把这4个八拍从头到尾顺一遍啊。6、7，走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对，好的，来，我们和音乐练习一下吧，跟着音乐练习吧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4。